공예서정수홍님一封来自23年前的信，属于五个人的欢乐时光。저도보이는섬궤도제나언제한번가보려나每个人都曾有美好回忆。나가똑바로걸을수있어요없어요是痛苦岁月，也是灿烂的时光。전하지못한말들이있다면전해보는건어떨까요纯情就在敬天应化。